这个命啊，恭喜听我来言呐、啊，此事哎，出在了京西蓝靛厂，蓝靛厂伙计儿有一个宋老三。宋老三两口子卖大烟，一辈子无有儿，生了一个女儿婵娟呐、啊，小妞儿哎年长那一十五啊，娶了个乳名儿，荷花篮子叫大莲。叫大莲，尊俏好容颜，似仙花无人采，琵琶断弦无人弹呐、啊，怒号比貂蝉，俺思吕布啊，又好比阎婆惜，坐楼想张三。山秋虫儿闹声喧，日思夜想的六哥哥来在了我的面前呐、啊，月下了今晚俺三更来相会，大脸我羞答答低头无话言。